并不是爱情，我们才是。你向往的闺蜜是这样的吗？白姐，你干嘛呢？不要拍我，很危险的，下面都是鲨鱼，我到时候会被吃掉的。这也太幼稚了，还鲨鱼？小七姐，小点声，我这里还有好多虎鲸呢。那我们都要小心。哎，小心。快拉上你的闺蜜一起拍。小黄，你干嘛？谢谢你的手，好好看，借我用用。小黄瓜，小七姐，小黄瓜。小黄瓜，小麋鹿，小麋鹿，小兔子，小兔子，小鸡鸡，小猪猪。有个超级宠你的男朋友是种什么体验？美食真的一点都不好吃，就是能吃到正宗的广式早餐。现在走吧。走去哪？去深圳。疯了，这海拔深圳来回30多公里，时间不上班。挺想吃，我们就去。你今晚真的要去了？想跟你来一场说走就走的旅行。现在是8:30，到那差不多10点吧。哈哈，还赶得上。好，你先休息会儿。路上迷迷糊糊的睡着了，然后就到了深圳。走，快吃吧。吃饱了吗？吃饱了。要不要喝点什么？我想喝椰汁。服务员，哎，等一下，我想喝正宗的椰汁。好。女生为夏天都做了多少准备？今天约姐妹们到家里玩，来一堆东西。有个陪你一起可爱的闺蜜是什么体验？小豪，换套衣服，陪我去个晚会。好呀好呀，我买的新衣服。走，谢谢，我叫陈佳呢。渴。我这样穿是不是不太合适？哎。小姐姐不会嫌弃我。谢谢你。这样就到了。这是不是去闺蜜家的你？你喜欢就带一起回去。小姐姐，你香水味好好闻啊！喜欢就送你了，正好前几天多买了几支口红，也一起送你了。送你，给，送你。室友都是美女，是种什么体验？再见我的爱 ，I wanna say goodbye。再见我的过去 ，I want a new life。再见我的眼泪，得到和失败。再见那个年少轻狂的时代。女生到底有多双标？明显，听说这家新开的烤肉店特别好吃，我快尝尝。好的。老师，你看什么呢？你怎么可以看别的女孩子啊？没有，我看那边挺热闹的。我不管，除了我之外，谁都不许看。哎，你们想两口别吵了。今天这顿我请客，还多送一盘牛肉。送一盘，好帅！哎，林夕，快帮我跟小林哥拍个照。啊被霸总男友和闺蜜一起宠着是种什么体验？都是你爱吃的。不想吃，没胃口，难受。生病了？怎么才能不难受呢？要是有人能给我买支新口红的话，说不定就好了。支付宝到账，1000元。谢谢林夕宝贝和小七。快点吃饭。当代年轻人的旅游，睡到下午才起。小屁孩，下午2点了，快起床。这半天睡着了，没事。酒店里吃外卖，不去景点去商场。你是这件好看吗？好看，买。然后就是喝喝，吃吃吃，最后就是买买买。哈哈，真是一场愉快的旅行。昨天闲着无聊，拿林夕的手机在比心上接单打游戏，碰到了一个他的粉丝，结果今天他又下单。偷偷地录好了林夕的声音，准备给他一个惊喜。我们可以开始了吗？
我可以。那你做完把你选测，我按阳辅助你吧。喜欢就好。谢谢领导。粉丝福利。咋要输了呢？林总平时挺厉害的，怎么今天这么菜？我可以。啊，真的吗？我可以，我可以。好吧。喜欢就好。可能太好用了。小兵，你干嘛呢？没事的，林总，我可以请你喝咖啡吗？别玩了，我可以。